陛下，陛下，佛堂圣地，大呼小叫什么？陛下，你快回去看看贵妃吧。贵妃怎么了？贵妃不好了，她一连方子都不开了。不知为何，今日这心呢？ 一直沉不下来。你呀，就是太操劳了。贵妃，她身子如何了？太医也瞧过了，药也吃过了，可就是不见起色。她这是心病。 二皇子走了之后，他就一直没从这伤痛里出来。这光和药怎么能治得好呢？贵妃的状态确实不容乐观。天儿越来越冷了，再这么下去，恐怕这身子会越发的弱了。 陛下，若萱，陛下，您来了。陛下不要伤心，臣妾命里福薄，能与陛下相遇相知，已经很满足了。若萱。 还有有的是时间，再慢慢说。聚散总有时，这又有什么的？臣妾只希望陛下以后能好好的，好好照顾自己。太后年事已高，陛下。 还是不要多让他操劳，也不要让他烦心。陛下也请起来。朕不要你走，若萱，你走了让朕怎么活呀？那么臣妾。 就让陛下想我一点点，每天一点点。臣妾自心成定，一无苦处，还望陛下不要挂念。既然若是来生有。 陛下，陛下，贵妃已经去了，你不能让她在九泉下不安呀，陛下。 去趟祈福殿，给这孩子点一盏长明灯。
我姓黄，叫黄元，这回你可别忘了。黄公子，我记住了。陛下，真的是你吗？我好怕，好怕这只是一场梦。陛下此次闹得有点太不像话了。起源的心痛我都能体会到，这所有的伤痛只有时间才能慢慢治愈，谁都帮不了他。再过些年就会明白，无论是帝王将相还是平民百姓，要经历的都一样，都一样。陛下，您都多久没有合过眼了？快歇歇吧。过来，陪朕看会儿书。小的不敢。小林子，你跟朕也有十多年了吧？是。朕的心事你都清楚，说你是朕最好的朋友不为过吧？小的万万不敢。起来吧。玄的感情你是从头看到尾的，我们之间有说不清的缘分，我们初次相见是朕跟若玄的风筝缠在一起，你要剪朕没让，从此这两个风筝就不离不弃，飘飘荡荡地飞走。他真是心灵手巧啊，想得出什么春蚕品、春蚕到死丝方尽，蜡炬成灰泪始干。还有一道凉粉儿。
叫什么？笑春风。人面不知何处去，桃花依旧笑春风。他那次送点心传话，写下了今生已过的结局，来生缘。怎么如今想起来就一语成谶了？陛下，想点有趣的事儿。你还记不记得，西山的红叶？对，对，红叶。究竟是为了什么呀？朕纵然坐拥天下，该留的一个都没留住，到头来还是孤家寡人。陛下，究竟还有什么意思？陛下，那你既然拿了我的红叶，是不是该回赠一片给我呀？皇上呢？太后不能进去。怎么了？小林子，你这是做什么？太后，林姑姑，陛下，陛下他见喜了。太后，太后，怎么会这样呢？这前两日不是还好好的，怎么突然就见喜了？陛下昨日发了高烧，到深夜都一直不退，请了大夫瞧，才发现是出了痘。小的该死，是小的没有照顾好陛下。我得进去瞧瞧。明月，不可。太医，太医，皇上，皇上他怎么样了？回皇太后的话，尚未好转。
你现在应该多躺着休息。陛下，太医说你醒了去唤他一声，小的这就去。不急。朕刚才做了一个梦，梦见朕回到了小时候，朕呢还看见了九皇叔，他在教朕射箭。小李子，哎，扶朕回少时的寝宫吧。陛下，朕想回去看看。梁居也需配保安，这把弓箭是九皇叔用上等的紫檀木，可珍惜牛角，亲手为你做的。谢谢九皇叔。等到你可以弯大弓射大雕之时，切莫忘记做一个好皇帝。九皇叔，小时候朕总怪你太过严厉，夺去朕太多的童年时光，等长大了朕又怪你太过专权，迟迟不让朕临政。在你眼里朕是不是很可笑？教了我这么多，这么多，为什么你偏偏不告诉朕，当皇帝这么难呢？早知如此，朕宁愿九皇叔永远都在朕身边，而朕永远是那个无忧无虑的少年。可惜呀。一切都晚了，回不去了，一切都回不去了。陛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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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陛下。Thank you.
而死，却老惹你生气。如今儿子都是了，却没有机会再孝敬母后了。是儿子不孝，请母后原谅。不，清源从小到大你都是听话懂事的孩子，母后知道你想把所有的事情都做好，但是天不由人的，母后，儿子希望你能照顾好自己，你身子不好，千万别太劳累。这大半辈子的辛苦委屈都是为了大圣，这一路走来你有多不容易，真儿看得清清楚楚，真儿心疼你，但你可一定要坚持住，不能万念俱灰，更不能功亏一篑。这眼下皇位之事还都等着你拿主意呢。都说女人只要把自个儿制服了，便什么都成了。可是真儿，
我该如何把我自个儿制服呢？听闻太祖曾对摄政王说过，如果他这一生要打的仗注定又多又艰难，那么就必须先制服自己，才能制服敌人。摄政王这一生也没能制服自己，所以结果明月，你要坚持住，要制服自己，只有如此，这大圣才能度过眼下这关键时期，才能长生久远。对，为了大圣的将来，我也必须要挺住。若是大圣想强盛久远，就必须要找一个承前启后的明君。这大皇子虽然还小，但是他也是起源唯一的亲生骨肉，我一定要好好的栽培他，找个吉日让大皇子继位吧。年号立新，我要陪着他一起开创大圣璀璨的未来。皇奶奶，什么是陛下？陛下就是皇帝，就是你，是掌管这天下的人。掌管天下的人该做什么？这个皇奶奶一时也跟你说不清，不过你放心，皇奶奶会把着你的小手，一点一点地教你。我都听皇奶奶的。朕，你是皇帝，
应自称朕。以后啊，你要做一个好皇帝。嗯，朕记住了。为何这样看着我，又为何笑，搞得我都不知如何是好了。我在想啊，这岁月可真不饶人呢、啊、我们家真儿都有白发了。岁月不饶人呢、啊、哪会额外宽待我林真儿，倒是你总得岁月眷顾，还精神年轻着呢。哎呀，又贫嘴。真儿说的是实话。真儿啊，这些年跟着我让你受苦了。真儿跟着你荣华富贵，风光霁月，哪有什么苦可受？我说真的，这些年你所做的牺牲，我全记在心上了。和明玉你受的委屈比起来，真儿算不了什么。人这一生总是会有迫不得已的时候，我所有的迫不得已也都是我自己选择的，我不后悔。倒是你，你也应该有自己的选择。如今新皇登基，大赦天下，这萧启汉也在被赦之列。真儿，他终归还是爱你的，也是最适合的人选。过去的恩恩怨怨都过去了，你去找他吧，去吧。侄儿不去。真儿要一辈子陪在你身边照顾你。哎，我这都成太皇太后了，宫里谁照顾不好我呀？你知道吗，这一生最让我放心不下的就是你没能拥有属于自己的幸福。去吧，去找他吧。明月，你一个人辅佐幼帝，又有这么多事要操心，侄儿实在放心不下。况且侄儿也舍不得你。有句话说了你可能也不信，这一辈子侄儿最想待的地方就是你身边。你这一生啊，
心中大起大落的难偿所愿，恐怕也只有真儿能够理解和体会了。真儿又怎么舍得让你一个人去承受这些痛苦呢？咱们是从小一块长大的，从幽灵的草原到这大圣的皇宫，一起经历了这么多的风风雨雨，在真儿心中，贺兰明玉在的地方就是林真儿的家，所以真儿不会走的，真儿要陪你一辈子。这个冬天已经过去一半了，下一个春天就快到了。我这辈子最幸运的事，就是能有你这个好妹。皇上，你所看到的便是大圣的疆土，以后你就要俯瞰着天下，统领着万民。我们一起上朝去。
谁负黄昏青杨柳岸边，云月之间荡起一人恋，翩若惊鸿皎若羞花颜，雨风悠悠顾盼连连波流连，今夜山水缱绻我的眼，短暂又思乡暮几多年，聚散随你一带魂梦牵，几番嗔痴恨不得今生永相见。你落下的雨